大家好，我是来自能歌善舞的美丽的边疆城市吉林延边，我是爱多美的女朋友林美。幸福是继承下来的，我就是因为4年前被我执着的姐姐带到了这个爱多美的成功学院，说来也挺幸运的，也就是从那时开始被爱多美的公司文化、产品战略及成功系统所吸引。直到现在，我们全家人都过着非常快乐和幸福的生活。一年之计在于春，我很高兴今天能与大家隔空相见，在2021春季的爱多美研讨会一起分享爱多美公司。首先呢，我想在这里告诉大家，只要是日常需要刷牙洗脸的人，只要是心中有爱的人，都可以通过爱多美平台的帮助下得到成功。我呢，从小开始就在一个非常幸福的家庭里长大，父母为我们姐俩非常努力的工作，同时我们也被爷爷和奶奶宠爱着，所以从小时候开始就决定我一定要成功，不想为了生活而与父母分离，无法孝敬他们。如果以后有了孩子，也不想因为生计不能陪伴孩子一起长大而错过孩子的童年。所以在经营爱多美事业之前，也非常努力地奋斗过，从电台新闻编辑的稳定的工作，再到后来去韩国、迪拜发展创业，直到最后离开资深理财经理的职位的保险公司。其实经历的也不算少，可是这些收入要么就是非常固定稳定的薪水，要么就像创业，有时多的爆棚，有时少的直接归零，很不稳定。就在种种原因和环境的变化，加之各种人生道路上的选择摆在我的面前，心里越来越着急，越来越彷徨。就在这时，通过在日本读博士的姐姐接触到了爱多美。姐姐把我能用得到的所有的日用产品邮寄给我使用，并且告诉我她要在日本经营爱多美事业，我觉得有点不可思议，也可以说是气愤。为什么好好读书的姐姐突然说要经营，连听都没听说过爱多美呢？说放弃就放弃她坚持那么多年的博士后的荣誉，从那时起一直埋怨。反对不支持，直到后来开始参加了我们的这个成功学院，转变为理解、支持、陪伴，直到现在我能站在这里主动与大家分享爱多美。我在介绍爱多美公司之前，想问大家几个问题：第一，您今天刷牙洗脸了吗？第二，您所用的日用品都是在哪里购买的呢？第三，您所购买的日用品的商店、商城是您自己经营的吗？那现在开始，我要把所有我知道的爱多美的公司介绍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通过我的介绍，能找到3个问题的合理的答案。起初了解爱多美公司的时候，给我感触最深的是有一位带着代表性的礼貌、面带笑容、睿智和蔼的一位老人告诉大家说，爱多美经营目标的首位就是顾客的成功。这位就是名叫梦想的男人朴韩吉董事长。顾客，我们每一个人同样的身份不就是顾客吗？但是这么多的人当了一辈子的顾客，只听说过感动顾客，却真没有听说过为了顾客的成功，有人创办了公司呀。由一家公司做到了，这就是我们的爱多美。爱多美是由较早涉及到互联网行业的朴韩吉董事长，早在2000年的时候，创设了一家叫 iamkorea.com 的网上购物平台。但是当时互联网处于是初级的阶段，还不是很普遍，属于是超前形势，所以以倒闭而告终。但是对此行业非常了解，坚信未来的经济发展趋势就是互联网电商平台的朴韩吉董事长，就在2009年创办了我们的这个爱多美，是以会员制方式销售优良品质的大众精品流通平台。然而，我就开始学习了解爱多美，
使用爱多美的产品，产品越使用越感动，公司呢越了解越兴奋，因为爱多美给顾客提供了所有能成功的条件，优品良价的大众精品。爱多美呢通过 GSGS 战略，把汇聚全球符合大众精品战略的产品，通过爱多美的平台遍布全世界，让物美价廉的产品生活日用品走进千家万户。好的产品，超值的价格，一定要听清楚了，甚至不需要去销售，只要告诉对方我们用过的好产品，让他们也去体验就可以。免费注册一个账号，随时随地的在网上订购自己心仪的产品就可以，优品良价，而且也没有任何的强制性的消费，试问谁会拒绝呢？所以我就是把我用过的我被感动的产品一直不断的去做介绍。比如自从我用我们的牙刷和牙膏之后，口腔问题改善了好多，还有就是我们的明星产品焕丽饮，在它的帮助下，我的身体状态明显健康了很多的。那我就不断的把我用过的好的产品介绍给我周围的亲朋好友，不管他们起初是接受还是拒绝还是回避，过了几个月，最终都是以喜欢上我们爱多美产品而结束。因为没有一个人不喜欢价格合理、品质优良的产品，爱多美就是以真实、以善良为基础经营的企业。所以我起初就想抓住救命稻草，希望通过爱多美平台咸鱼翻身，并且不仅仅是我，而是所有需要刷牙洗脸的平民百姓，谁都可以通过爱多美获得成功的绝佳的机会。2020年的新冠疫情再次证明，我真的选对了爱多美。突如其来的疫情给很多的人带来了很大的打击和伤害，谁都没有预料到能有一个叫新冠病毒蔓延全球，并给世界的经济发展按下了暂停键。就在很多中小型企业遭受打击甚至纷纷倒闭的局面下，作为平台事业的爱多美不但没有遭受打击，反而发展得更好。同时疫情给我们上了一节价值不菲的健康课，我的消费者们都更加意识到了健康管理的重要性，而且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喜欢上了爱多美产品。公司是在领先时代的发展，继续研发专属的爱多美 APP， 便于消费者足不出户地享受全球化的服务，而事业经营者可以在如此竞争激烈的时代，能通过爱多美平台经营优品良价的全球百货超市，同时还能结识并拥有众多的海外的伙伴。我能拥有今天的成绩，大家觉得是我有很强的业务能力吗？不是的，其实我也跟大家一样，是一个普普通通的消费者，只是庆幸地选对了一个平台，免费注册了一个账号，并且爱上产品后又申请成为了经销商的身份，并且坚持参加了公司举办的所有的成功系统而已。其他呢，就不用我们考虑了，因为公司已经为我们精心地准备好了所有，比如物流呀、产品呀、网站呀，这些都已经完备了。可以说没有爱多美的成功系统，也就没有现在的我，今天也就不能站在这里与大家分享爱多美。爱多美的成功系统就是帮助所有想去经营爱多美的家人们讲解、介绍、指引爱多美，并走向成功舞台的梦想中心。我记得在很久之前，朴汉基董事长讲过一句话，未来是互联网时代，公司一定会走在时代前线，并做好所有的准备。一个疫情让我们真正的体会到了公司的超前性。
公司在第一时间将原本线下的研讨会搬到了线上，不但没有让我们脱离成功系统，反而覆盖了更大更多的人群，同时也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提前体会到了原本有可能是5年之后甚至是10年之后的隔空相聚的这个时代。我们之所以能顺利地应对突如其来的环境的变化，是因为10年前的朴韩吉董事长，他徐徐绘梦预想到未来的变化，所以他创造了系统，把每一个人带入到成功的系统当中。在疫情期间也没有造成影响，反而让更多的人了解到Atomy，甚至让我身边的不理解我的人也看好了Atomy的价值和远景。我觉得现在是一个很好的契机，因为不单单是我，还可以跟我的最爱的人通过Atomy过上健康、美丽、财富自由的生活。我真心希望每一位家人都能通过Atomy的平台实现自己的梦想。我们一起加油努力，顶峰相见。